哇，他们是在里面吗 ？Hello， 你们好。Hello，Hi，Hello。我是坐哪儿啊？我是站着吗？哦，我坐这里是吗？确定吗？你们好。我真的，哎，黑衣人，我坐这儿吗？黑衣人呢？那我坐这儿了啊，那我坐了。老师可以上课了吗？那我这样跟你们上课吗？就是好像一个那个国王一样。我现在是要跟你们上课，现在在直播吗？对。那我应该站着吧？我应该这么跟你们上课吧？好，同学们上课。老师好。走。我是一个很随性的一个老师，很随意啊。那个今天是我第一次当老师，然后我见到你们其实还挺紧张的。然后那个今天呢，不知道你们关不关注我啊？我今天多了个外号，就是樊老师。所以呢，我希望，因为我对你们还是第一次见面，希望你们能够自我介绍一下，用你们自己的 style， 可以吗？好。那从哪边开始？还是我选？好。那就从你开始。我是百变为一身的毒药，时常长头发，时常短头发，时常很萝莉，时常很爷们儿。你现在的头发是剪的吗？真发，对。OK， 好，毒药。毒药。好，然后下一位。我叫于姿云，我来自台湾。OK， 你好。Hi Chris， 我叫莫兰奇 Angel Mo， 我是重庆出生，深圳长大，加拿大长大，然后又回到中国的。要 check it out。说唱歌手 ，What's up？ OK， good， 我有听过你唱的 Bad Girl。谢谢。好，我是张小玉，然后我是摩羯座。摩羯座。嗯，好 ，OK， 谢谢。我叫左卓，重要的事情你知道三遍。左卓，对。然后我是单眼皮大眼睛的女生。好。老师好。哎，你好。长得像韩庚的黄品源的妹妹。哇，真的有点像、啊。黄熙媛。有点像，挺像的。好。梦会圆满的意思。OK。那你的梦圆满了吗？我快圆满了。好，很好。老师好，我是眼睛最大的小猴子薛明媛。OK， 很可爱。老师好，我是袁子怡，我跟你一样喜欢打篮球。真的吗？嗯。单挑。你是挑战我打篮球是不是？老师好，我叫金文馨，我特别的爱笑，所以我的名字和老师的名字一样，吴亦凡念出来是带笑容的。哦，金文馨。馨，金文馨，真的，真的是会笑的。好，然后老师好，然后我是方圆，方块的方，圆形的圆，我是擅长唱抒情歌的女孩。Okay. 然后我也很喜欢打篮球。又挑战我，篮球呢？好，下一位。老师好，我是天生自带喜感的小方，没了。是，很有喜感，很可爱。你是什么？恶势力。恶势力。对。你确实看上去有点像那种就是霸道学姐的感觉。Yeah. OK。老师好。你好。我是汪瑞，然后平常会琢磨老师的话，所以这不是我的作品。你是要送给这是礼物吗？别黑。你看看别人，人家带礼物过来了，你们呢？我可以打开看吗？好啊。你画的是我是吗？你猜。你却，哇哦，哇哦。有没有吴凡高老师的？哇。style。很像。笑是什么意思？不，真的很像，这真的是。哇，这个画的跟我画这个龙特别的像。我给你99分，多一分我怕你骄傲，少一分我怕你骄傲。谢谢 okay, 老师。好，谢谢你的礼物，我收起来了。然后下一位是。好，谢东林，我来自四川。你好。喜欢吃火锅吗？不吃辣。不吃辣。OK， 好。
丁福尼，然后我出生在美国，在中国长大的，我的最大的标签就是我是梅格尼。你是美格？梅格尼。真的吗？所以我今天见到就，我现在一直在拥抱，还拥抱，来。是吗？啊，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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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吓死我！然后后面每个人都说我也是梅格尼。老师好，我是李宇，然后我自己唱我自己写的歌，嗯。哦，你是自己作词作曲是吗？哦，对。厉害，而且你发型的颜色也很特别。谢谢。好。老师好，我是长得像羊驼的滴答强东岳，我一言不合就跳舞，够傻了。Yeah yeah yeah 啊、oh, ！Yeah yeah check it out， OK， 对对对，好，我记住你了。老师好，我是小眼睛的女生王嘉欣，然后我是双子座，我是《咒怨》里的俊雄。你是什么？咒怨？咒怨？咒怨？我不敢看鬼片的，我都没看过，估计。哦，好好好，谢谢谢谢谢谢。老师好，我的名字叫圈九。为什么 ？Why？ 圈九。外圈九这个名字好长的故事啊，就是因为我是以唱动漫歌曲还有日语歌为特色的，然后这个跟有一个角色我很喜欢的角色有关系，然后他好像还有笨蛋的意思，但是跟我没关系。你确定？对、okay. 嗯，真的没关系，对，真的没有关系。OK， 然后叫我九的比较多，叫圈总的也有。对，好谢谢老师。那你想我叫你什么？九圈九圈也行吧。好，对，好，请坐，请坐。谢谢老师。好，那现在就开始歌舞时间。Yeah, bad girl。开玩笑，我比较冷，我特别冷，而且，哎，最主要的是我不光是冷啊，而且我，哎，这个话我先放这里啊，这个话，我不光冷，而且我没上过课，所以我需要看着这个来给你们上课啊。嗯。这上面写的是我第一次当老师，所以你们要给我点面子。这是剧本啊，然后呢，这个知心的大哥哥樊老师的心灵鸡汤课要开讲了。Hello Hello， 老师好。What？ 樊老师，你谁啊？你出来。我来了。我迟到就是为了让你注意到我，樊老师。可以让我自我介绍一下吗？我可以拒绝吗？你迟到了，我不管，我不管。樊老师好，我是这里的宿管大叔，你是吴亦凡，我是梅格曼。虽然我是大叔，但是我也是很爱你的。你说话的口音为什么是这样的？就是这样。爱不爱我？一定要回答，爱不爱他是吗？他说，那你到底爱不爱我吗？不要打断我的话，我说我不太爱你，我都不知道你是谁。你不爱我的话，我一会儿我把你的头等舱换成货运舱。好，我一般爱你，好吧？好的，我满意了，你们继续上课吧。OK， 好 ，whatever， 那继续开始啊。上课之前呢，我要先做一个课堂的小调查。这上面写的是这个套路，听起来有没有很专业的样子？哈哈，什么套路 ？OK， 这上面写的不是我想说的啊。那这个问题是很认真的，就是你们的偶像是谁？等一下我看看啊，还有没有下面一段？好，我看看啊，没有了，就是这个问题，你们的偶像是谁？少一点套路，多点真诚好吗？到底你们的偶像是谁？不是你不用，你知道，虽然你说我心情会很好，然后也可能会给你们打高分，但是你们真的不用说我的，你们可以随便说谁都可以。什么？那还是一个一个人说吧，好不好？那这边先开始吧。我喜欢 Rihanna。Rihanna。Yeah. Why？ 因为受他影响，所以非常想做一名歌手。是吗？耶、yeah. ！你最喜欢听他什么歌？
新专辑的歌你听了吗？买了，但是还没有听。OK， 行，好。最怕空气突然安静。我走了。好，那你也是 Rihanna。 对。OK， 那你有什么？那你的理由也是那一样的吗？没有，就是他的一切我都喜欢，就一切我都喜欢。死忠粉。OK， 好，明白。妈呀！你喜欢谁呢？我喜欢日本的古川雄辉。OK，Why？ 因为他演过一部电视剧，是我超喜欢的霸道总裁类型。啊，你喜欢霸道总裁类型的？那我怎么样？我也是一个大写的梅格米。哦，那你是也要一个拥抱吗？谢谢，好，方圆同学，哎，然后老师您先说，我说你的偶像是谁？我的偶像是谁？我喜欢惠特尼休斯顿。OK， 然后因为听了很多他的歌曲，对，然后我还喜欢的就是老师，是吧？啊，谢谢。好了，现在从后面开始不能再走这个套路了啊！那我很清楚了，后面同学不能再说那个什么了。来，你先。周杰伦。对。因为陪伴了这个童年是吧？对。我也喜欢。那理由有什么特别的理由吗？就是他的性格吧，我觉得，就是听歌曲能听出性格，比较稳，就是比较低调吧那种。OK。所以你也想成为一个这种低调但是作品很好的一个。对。好，加油。谢谢老师。安琪。偶像是 Dr. Dre， 因为他不仅是自己是一个成功的说唱歌手，他还是一个成功的商人，并且最关键的是因为他发掘了 Eminem，所以我很尊敬他。我也挺尊敬他的。对。好。我的偶像是张惠妹。张惠妹。为什么？因为很喜欢他唱歌那种细腻说故事的感觉。然后我一定要跟老师说一件事，就是大概在两年前的时候，我有放我翻唱影片到网络上，然后有一次突然暴增了几十万人来看，然后大家都留言说我不知道为什么吴亦凡要看你的影片。吴亦凡要看你的影片？老师来看过。对。什么时候？大概两年前，很久。哪一个影片？好像是我翻唱那个 All of Me。啊，真的吗？你确定是我吗？没关系，老师一定不记得。我知道老师一定不记得，可是就是对我来说影响很大，对，好，很多人认识我，谢谢老师。谢谢。那我可以抱抱吗？谢谢。哇，你说了一件我都不知道的事情，但是 OK， 好。是真的。那我了。到你了。我喜欢韩国的一个摇滚女歌星，叫做玛雅。OK。对，唱金达莱花的那个女生，因为她唱的歌能冲击到我心目中的那个灵魂。好，所以你要做一个灵魂歌手是吗？对，因为她唱的金达莱花是讲一个战争里面的那个也和平的事情。好。OK， 那就。陈队员还是我要拯救世界。我有这个想法。拯救世界先要淡定。因为我也在想这件事情。太激动了吧。我的偶像是周杰伦还有吴亦凡。是真的，他真的是你的迷妹。是吧？好吧，到这个时间了，二选一吧，你就说是谁吧。杰伦哥还是我？就是我在很久之前。不要回避我的问题。杰伦哥还是我？你好，那你继续说。就是我在很久以前给你微博发过私信，当然我知道你肯定很忙不会去看。然后我说的是我希望有一天你会认识我，所以我特别激动，就是你来到这里。很久之前发的一条，就当时还没有超女的比赛。还多久？今年刚过年之后。哇 ，OK， 那你现在梦想算是成功了。OK， 那你也要一个，可以吗？
而且我听说你很厉害，你上周不是人气的冠军吗？你现在已经，你现在已经比我厉害了，现在已经。谢谢。好。我喜欢科比。科比。对。Yeah。那他退役你有什么想法吗？就是不管他退不退役，我还是喜欢他下一个十年。嗯 ，OK OK。然后你喜欢他的是他的，比如球技啊，他的精神还是什么呢？他见过洛杉矶的凌晨三点。啊，对。是的，是的，是的，所以你也喜欢这句话，对，这句话也是我特别喜欢的，对对对，好，加油。老师好，我喜欢黑笔田馥甄。OK。Why？ 好尴尬，来唱起来。最怕空气突然安静。为什么你？真的没有理由吗？你喜欢他是什么原因呢？就是没有理由的喜欢。好，好，你想好再告诉我。下一位，老师好，我喜欢的是周杰伦。周杰伦，对，因为他每本基本上从小就是那个时候最小是买磁带，然后我所有硬磁带全部都洗掉，去那个电台录他的歌。录他的歌，对，就很喜欢他。啊，好干啊！就是童年，没有，不干不干不干。你觉得很干，我觉得很开心。我很喜欢听你们分享这样的故事，因为我没话说。开玩笑。好，谢谢。OK， 好，那所以就童年的一些很好的，对对对，好，下一位。老师啊，我的喜欢的女偶像是田馥甄，嗯，男偶像是权志龙，嗯哼，然后就是一个特别美，一个特别帅，嗯，就这么简单。好，老师好，我左卓，我最喜欢的女明星是邓紫棋，喜欢她的那种气场，还有她的台风。嗯，然后男明星的话，我选你，哎，我的心，我的脑，我浑身上下的每个细胞都在说着，我选你。好好好，过来过来过来，谢谢谢谢。不行，加油加油加油！哇，怎么变了？你变了。九圈。哎，好，这个其实我说的明星可能大家不太知道，她叫 Lisa， 全名叫织布里莎，然后是一个日本的明星，然后她比较多的翻唱动漫的歌曲，嗯，然后我是看着她的台风学到今天的，嗯，从一个只会在家唱歌的小透明，然后一步一步走到现在，然后我还有更大的梦想，我想要去到更大的舞台上唱歌，因为她台风是。人很可爱，但是很燃，而且很随性，在台上就是可以到处跑，然后唱歌还很稳，所以我的目标是成为那样，我相信有一天一定可以的，一定可以的，加油，我会期待你在舞台上的表现，谢谢老师，嗯，加油加油，谢谢。来，老师，我的偶像是哈林庾澄庆。哦，庾澄庆，嗯，我喜欢他的那种改编，还有他的音乐，还有他是一个非常全能的音乐人，然后我也想就是成为他那种。OK OK， 对，一定可以的。那你自己也喜欢创作是吗？嗯，我喜欢，但是还是能力不太足，现在。慢慢来，加油加油。谢谢老师，谢谢。我最近暂时的偶像是小岳岳，岳云鹏。啊。因为他一说，我的天哪，我就觉得世界都开朗了。是吗？嗯。但是为了拥抱我，能不能把这个暂时去掉？我现在偶像是您，可以吗？哎呀，可以，当然可以，当然可以，当然可以，没关系。哎呀，好，你是不是很喜欢笑？对，看得出来，真好。好，低调。老师好，我的偶像是李宗盛。啊，哦。自己的一个喜欢的原因，我觉得他每首歌都在唱一个故事，对，嗯嗯，然后喜欢他那种把就是生活人生当中所有的事情都可以写成歌的那个能力。我听说之前你也写了一首很感人的歌。哦哦，对，那加油加油加油，谢谢，我也行了。好，谢谢谢谢。我不用说了吧？哦，但是哎，老师一定要说明星吗？不用，因为我除了您还有 Kobe Bryant 以外，嗯，我的偶像是我妈妈。哦，很好。我想要成为她那样的女人，很强大，内心很强大。说得很好，我也想成为我妈妈那样的，但是我是男的，所以很遗憾，下辈子我是女孩的时候，也许对，但是这个很好，嗯嗯嗯，好，那加油。
到你了。我喜欢的人是 Lady Gaga， 然后偶像是 Beyonce。我喜欢 Beyonce 那种，就是对待她的事业还是生活还是爱情，都是力求完美的那种劲儿，然后我喜欢她那种劲儿。OK OK， 好，加油加油加油，谢谢。还有谁没说的？还有我没说，对，还有我没有说，等一下。我先把这个放下啊。我觉得呢，就是每个人喜欢的人都不一样，然后都有自己这个喜欢的原因跟特点。那我现在分享一个我的偶像，我的偶像就是可能也是你们喜欢的人，就是周星驰星爷，他是我的偶像，我特别特别的欣赏他，他陪伴了我童年，每部电影我都看过，然后电影桥段我也记得非常非常清楚，而且我觉得他的喜剧跟很多人不一样，为什么呢？因为他的喜剧里面带有一点黑色的，带有一点伤感的东西在里面，不光是为了去笑而去做一个效果，而是真正在讲一些小人物身边的一些小人物的一些励志的故事过程，然后在这些小人物身上会发现到自己的影子，而且会看到他这个在他的喜剧里面永远是带有一些悲在里面的，所以你看他的片子其实是有笑也有泪的，我觉得，所以这点非常的打动我。当然我也很有幸的能够跟他一起合作，有一些合作的机会，所以跟他合作以后发现他是一个想象力非常丰富而且像一个孩子一样的人，这点也很触动我，因为我觉得虽然我有点老了，可能比你们很多人都，但是 anyways， 我的意思是说人不能失去童心，那份纯真很重要，不管你多大了，只要你心里面还觉得自己是一个童心未泯的，是一个有梦想的，是一个能够保持你的初心的话，你仍然可以过六一儿童节。没错，我们还是宝宝。OK， 这是我想说的。然后那个偶像分享时间就结束了，现在呢我就到了一个啊检查你们的时间了。我跟那个宿管大叔布置一个作业，不知道你们完成了没有？完成了吗？对。真的假的？可以啊，很给我面子啊你们。好，那个这个作业其实是有原因的，你们知道为什么吗？是，还有什么原因呢？为什么要考验你们一个这样的一个作业呢？表演考核。什么？表演课考核。对对，你平时你们上表演课吗？上。OK， 其实我觉得是因为呢，在座每一位 Supergirl 未来都是可以成为偶像的人，偶像除了要具备能够唱歌能够跳舞舞台之外，现在很重要的也是能够去表演，表演就包括了舞台上的表演也好还是影视上的表演也好，我觉得表演也是很重要的一点，因为你在舞台上给别人唱歌的时候，其实是除了在唱这首歌之外，其实也是一个需要用你的肢体还是情感去表达的一件事情，才能真正的唱入别人的心里面，如果你只是在这里站着唱歌的话，我觉得可能会少点东西，你可以唱得很好但是可能观众不一定感受得到，但如果你把这个东西变成一个表演的形式，真正的去讲述一个故事，每一首歌都是一个故事的话就不太一样，比如说我的 Bad Girl 讲的就是一个单身狗，那我唱的时候呢就是要很悲哀的去，但是就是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意思啊。 anyways， 这段好冷啊，为什么要提起单身狗这件事情。好 anyways， 下面呢就是我想说什么呀，我想说的是表演这件事情呢就是需要很认真去投入，所以我给你们布置作业不知道你们做的怎么样，但是我想说的是比如说我在拍老炮的时候，因为老炮里面我不知道你们看过没有，看过，谢谢。老炮里面我演的是一个富二代嘛，其实开拍之前我大概有一个月的时间左右，因为导演安排我，他希望我表演出来一个那种特别不就是那种怎么说呢，拽拽的感觉吧，就是有点像富二代有点坏坏这种公子哥的感觉，所以他把我放在了一堆富二代人里面，我们一起待了差不多一个月的时间，每天就是跟他们一起，然后感受他们的生活，然后开着跑车什么之类的，去感受那种生活的感觉，所以很多时候其实你想要去演一个角色，你先需要了解这个角色，所以不管是以后未来你们演表演什么也好，是一个失恋的少女也好，还是一个霸道的这种女神啊也好，各方面你们都应该去体会为什么我是这样的，如果我今天是一个我今天失恋了
我会是怎么样的一个状态，就是用心去感受这个人物，再去把它演出来，这样会真实很多。所以表演一定要是真实的。好，说太多了，现在就进入这个作业的这个时间吧。我觉得可以是时候说这么多，我觉得可以是时候检查一下你们的这个功课做得怎么样了，好吗？好。好，大叔说句话呗。大叔。哎，好的。啊、哦，你终于说话了。我在线的。哦，对，等一下，我还要说一件事情。嗯，就是这一轮的这个，你们是不是很无聊啊？没有，我是不是上课很无聊？老师，但你知道有些话我必须要说，就是我们所有的 super girl 就是很期待老师的到来嘛。然后今天您终于到城堡里面来了，所以我们有个小小的请求，不知道可不可以？就是因为您手长脚长了，可不可以举这个自拍杆跟我们一起来一张合照？现在就是自拍时间了吗？对，你们功课都还没交呢。不是，就是上课之前拍完，这样就可以正常走流程。好。好，谢谢老师。你一定是你按这个就可以。你一定是节目组派来的间谍吧？你是完成这个任务。大米看完他们的表演，旧校服出来了。都进来了吗？哎，这好了。好啊，哎呀，哦，已经拍了。等一下 ，OK 啊，一都进来了吗？好了。都在吧？都在吧。好，一二三，耶。为什么我好累 ？OK。谢谢。不客气。然后这个还给你。感觉是不是可以下课了？拍完就可以走了吧？这位同学，你还回来吗？我回来了。好。这个检查作业的时间到了啊！这个是比较重要的是什么呢？因为我要宣布的是，虽然很残酷啊，就是这轮考试的成绩将会决定你们第二轮的次序卡，所以说你们必须要好好准备。好。嗯。哦，对了，我刚刚说一件事情，我说上个礼拜的一位 super girl 很厉害，粉丝给他投了648万的人气，是不是你？是你吗？我想说的就是，一定要珍惜喜欢你们的人，因为他们是可能跟你素不相识，也不认识你，让他们去支持你，所以一定要报答一个有一个感恩的心对他们。我对我的粉丝一直都是这样的，而且粉丝能够跟着你一起成长。这是很重要的，怎么样让自己变得更好，让喜欢你的人也能变得更好，是一个偶像每天要想的事情。怎么样给别人正面的东西，怎么样去表现出来，去做出好的作品给到他们，是一个每天值得去想的事情。OK，anyways， 然后就到金文馨同学，所以你上个礼拜是冠军嘛，那我就有一个奖励给你，我可不可以邀请你跟我？表演一段戏，可以吗？好，那个哪里有电视屏幕啊？这个上面说的是电视屏幕上面有三部电影，小蚊子，你来选一部吧，好不好？哦，真的有。啊，我可以坐一会儿吗？可以。你选。那让你多坐一会儿。啊，好，那你慢慢选，你看哪个？你选的很快，你不让我坐一会儿吗？OK， 好，那就这一步了，可以吗？可以吗？可以吗？可以。最经典的。这个时候，大叔应该说话呀。天哪！我看的，情不自禁。情不自禁。然后你们可以开始演了。我们可以开始了，是吗？是的，你说话好慢，你有延迟吧？你在哪儿呢？你，哎，那个，那我们演哪一段呢？你有台词吗？要看视频吗？有视频可以看吗？大叔，请唱歌吧。哎，好冷，现在。怕空气突然安静。你们俩干嘛呀？他们俩为什么？你们什么时候换的衣服？是道具，现在就换。哎，那我们就是那个，现在是要开始表演了吗？那有没有哪一？黑
黑衣人，黑衣人，黑衣人，请黑衣人上道具。请黑衣人稍等一下下。哇，你们都准备了一些。我有一个问题要问凡凡。要问你。你要问我吗？哎，谢谢，有台词了。你敢回答吗？回答吗？你敢回答吗？敢呀、啊！为什么不敢？你问吧。如果要在超级女生当中挑选一个，当你的女朋友，我就知道你要问这个问题。你会选哪个？你这种套路真的是我只能挑选一个。神速管大叔。什么？一定要挑选啊！我知道，一定要选是吗？一定要选，一定要选，我就选。我选谁啊？太难选了这个问题，要不就选你吧，咱俩现在站在这里好不好？好，可以吗？好，可以吗？好，好。对，先进入情绪，我们要演这段戏了。太惊喜了。你们星座不合。是吗？开始表演吧。好，开始表演，我把这个放在这儿。好尴尬、啊。好，我们先对一遍台词啊。喂，干什么？不是是吗？为什么变干什么？你就可以改台词了已经。那我说喂你好。喂你好。哎不是、哎，喂。是。去哪儿？啊去哪里？回家。然后呢？上班了。不上班行不行啊？不上班你养我啊？然后有一段沉默。因为他走了，他走，他走，他走啊！你走，然后是，啊，喂，点烟，点烟，怎么点？点烟，假装，好，说话，又怎么了？我养你啊！好好好好好。你先照顾好自己吧，傻瓜。好，可以了吗？那真的，那就演一遍了啊。好好，那演一遍吧。那个，开始吧。一开始是在什么样的地方呢？哦，一开始你先走，你走吧，你走吧，你走，我把你叫住。你从这边开始走。好，谁喊个 action？ Action。喂，是去哪里？回家。然后呢？上班了。不上班行不行？不上班你养我啊？喂，又怎么啦？我养你啊。你先照顾好自己吧，傻瓜。谢谢凡凡，谢谢小新。不知道屏幕前多少妹纸们又被你撩成了粉。哎，大叔，我作为虚拟界的吴亦凡，简直就要关了。虚拟界的吴亦凡，你真的是赢了，你真的是赢了，我真的很想看看你长什么样子。好。Everybody, let us party. It is Chris Wu and Jen, Xile US Showtime. 怎么办？歪词先唱两句，是不是出事儿啊？已经开始播出了吗？同学们，今天终于见到我们超女代言人吴亦凡老师了，心情怎么样？但是我们现在小玉还没有来呢，所以说老师先把音乐等一下，谢谢。我好像听说有一些选手啊，他们在参加超女之前是看到吴亦凡代言了才来报名的，是谁？
好像是金文馨，还有王晶晶、强东岳，全部都是因为吴亦凡代言了超女才来报名的。谢谢。然后他们现在都挺进了20强，就是足以见，就是足以见得吴亦凡老师的粉丝的强大。然后我相信很多啊，梅格尼今天肯定会很羡慕我们的小蚊子金文馨。然后呢，可是大家都会有机会的，以后呢多多参加这种比赛，然后呢喜欢音乐就多多的去练习，然后有一天你也可以成为跟吴亦凡同台的超级巨星，然后我们都一起加油，加油。小玉呢？老师呢？你今天来到城堡的感觉怎么样？我感觉很好，除了我当老师有点不太专业之外，我觉得你们每个人都很好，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特点跟特色，特别特别的重要，而且你们每个人都很有记忆点，我觉得就是让我看到之后会记住你们每一个人，我能够这样记住，观众一样也能够记住，因为我是代表一个从旁观者的角度第一次见到你们每一个人，我觉得每个人都很可爱，然后你们每个人都给了我很精彩的表演，很用心，虽然时间很短我知道，但是你们做的也非常的好，所以呢我觉得这次不虚此行，然后我希望你们能够在后面继续加油，然后我希望我再有机会来看你们，好吧，谢谢老师。老师平时说唱很多吗？对。你最喜欢哪个 rapper？ 我最喜欢哪个 rapper？ 我喜欢的还挺多的，我、yeah. 我挺喜欢 Drake 的。Drake right？ Yeah。Canada represent you Toronto。 对。我没有在占便宜，我只是觉得气氛很干，调和一下，这样你们就可以放松一下。吴亦凡老师在我的旁边 ，ready to rock， yo， this is freestyle， yeah， killing some time， yo， in the house， yeah， in the house。 那可以吗？我可以唱一段我改编的。可以呀。好啊。OK， 就是我很多梅格尼可能有听过这一段，就唱一小段就好了。You are so ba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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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y， 我才发现不是你对对对手，我被打脸为你付出一切，又抛下全世界， but you remain the same， still the baddest in the game。 OK OK， 很好，谢谢老师。我真的我听过你那个版本。谢谢，特别特别的好，改编的太荣幸了，太荣幸了。好，那我们现在大家准备一下，我要开始。Yo what's up super girl 超级女生，你们准备好了吗？ I say 你们准备好了吗？ OK， 今天我们邀请到的特别来宾是 Chris Wu in the house， yo吴亦凡，还有我们城堡里面的皇帝张小玉。OK， 我们都准备好了，下面将舞台交给吴亦凡跟张小玉。It's time to party, baby. Hey, what's up?You are so bad girl， 我才发现不是你对手，我被打脸、oh、为你不顾一切抛下全世界、oh、You really bad girl， 很多男人爱我也不是个天才，而且我就是你备胎，但我愿意给你关怀，让你依赖，期待你给我承诺，让你却只会沉默。来看看你手机的照片，是个变装官的画面。我不太懂，真的太久。我想你就像我的菜，但我只是一个野菜。明知你不爱，却不敢 say bye。我想知你，我是终于终于提醒我的样子，给我一双被子，认真三明的你的样子。I thought I won't be like this， 我想过所有的理由，想要走到最后。Should we not say it?
baby, that's a cold Woo! You are so bad, girl, 我才发现不是你对象我被打脸、oh, 为你不够一切抛下全世界 No You're really, really bad girl、yeah. Say bad girl宝贝，我选择崩溃，我陪你喝到最后。是的，你会一直喝到最后。帅哥对你不太坏，可是那也不是爱。你说我是你小鲜肉，其实是你酒保跟班。你在外面玩很嗨，我在家里面玩游戏发呆。你还是那个 bad girl， 而我现在是一条单身狗，不要虐狗。放开你的手，我想我需要一杯酒。我想过所有的理由，想要走到最后。Yeah. Oh, should not be like this. Now, everybody, you are so bad, girl. 我才发现，我才发现，不是你对手，我被打脸。Oh, 为你不顾一切，抛下全世界。No, you really.谢谢老师，谢谢你。留下来，留下来，留下来。什么？他三岁。麦克风没有开，好尴尬。老师，我们可以全部人跟你们一起集体合照一张。Of course， 来吧。OK， 大家排队吧，跟老师一起合照一张。好。看到还是我站着？太强了吧！我们要直站着吧？我站着吗？那我站后面，你们站前面，这样。我先说，那这样吧。丢了个脸。对，要不你们前面有一些可以，但你们裙子方便蹲吗 ？OK。不是还美美的？瑶瑶，你真给我留个脸吗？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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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老师比较老师有身高，哎，好，我这样，你们有没有什么手势？耶耶吗 ？OK， 拜拜，耶。耶耶。耶。好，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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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个都很棒，真的。一定要加油啊！嗯，什么？啊，真的吗？真的。好好好，你说的啊，帮我写歌。哇！然后先帮我画来着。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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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让他们去拿，好吧？谢谢，谢谢，谢谢，谢谢。你还在拍我？现在还是直播吗？为什么你讲那么长？老师，你回来。老师，你这么长。老师，你下巴一下全是腿，好吗？对，下巴一下全是腿。下巴。好了吗？好，你们加油啊！加油，加油，加油！拜拜，拜拜，拜拜！谢谢，谢谢，谢谢。